无论节日还是周末放假，无论辛劳疲惫都要看看爸妈。爸爸喜欢陪着孙子一起玩耍，妈妈总是一大堆的问题等待回答，总是坎坎坷坷之中摸爬滚打，回家必须带着笑容给爸爸妈妈。老人一辈子不容易，该幸福快乐，每到重阳敬老爱老，响彻天下。陪爸妈一起过重阳，为孩子做个好榜样，中华文明孝道要传承，家国和睦永远万事兴。陪爸妈一起过重阳，登高愿望身体健康，有多少生活的烦恼，家人在一起就是幸福的希望。